嗨，各位，是的，没有错。今天是这个夏威夷烤棒腿的吃播。那今天总共买了8只，都是在这个金门家乐福买的。那它一只只要32块。各位观众，32块这样的 size 真的非常少见。我自己吃过的烤鸡腿，像是 KFC 的 BBQ， 还有必胜客的后烧酱烤系列。那2个呢，如果跟这个比的话，真的是非常的纤细，而且价格还比较贵。闻起来呢，就是一个淡淡香香的味道。但我个人认为啦，这种烤腿真正厉害的地方是它的口感，要烤得好吃呢是有难度的。那我们就开吃了。我有一次就是有点饿，然后就买了2根来吃，真的是厉害，吃一下。哇，它的口感是很 Q 的，然后配上它表层那种微甜的香气，吃起来就很棒。哇！不过我觉得它最厉害的还是它的价格跟它的尺寸，32块加大鸡哇！各位如果有看过我之前那个 KFC 的烤鸡腿，你们就可以知道那个差距是很大的。KFC 的那个可以说是相当纤细。OK， 做完一只了，再来吃下一只。哇！它刚烤好的时候，口感是更嫩的。啊，糟糕！我本来有一件事情要在开拍之前讲的，就是各位观众，如果你现在往下滑，应该可以看到置顶留言有一个连结，那它是一个问卷，大学一个研究的作业，所以说各位如果有空的话，可以帮忙填一下，好不好？1分钟的时间，有空的大哥大姐可以帮忙填一下，感谢感谢。没有，我刚才就想说好像忘了什么。其实以前在本岛的时候都不会特别去家乐福买它的熟食，但是现在来金门才发现他们的熟食区真的是很棒，好不好？当然有些是比较普通啦，但是我觉得还是有很多是便宜但是真的好吃的东西。谢谢家乐福。其实这个皮旁边烤的比较焦一点，味道比较丰富。一次吃7根，好像在吃统餐的感觉，回到以前吃胖老爹的那种。
吃完3根了，好吃，真的好吃，这个 CP 值真的是极高啊！嗯。哇，尾端比较黑的地方，那个香气真的很浓。OK， 再来吃下一只，这一只的形状有点诡异。哇，哦，真的是猛。我觉得以烤鸡腿来说，他们的水平真的是高。剩下2只，这2只我想要留下来晚点再吃。OK， 那整体而言，我觉得它真的是划算，32块加大鸡，真的很少见，真的很少见。口感的话，如果你没有马上现买现吃，它的口感会变得比较 Q， 比较硬一点。但是如果你一买到就吃，那个口感是嫩的，然后配上它皮的那种香气，那种微甜的熏香配在一起吃，哇，太棒了！而且 size 真的是大根，又便宜，对不对？不买吗？真的是必须买一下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的夏威夷烤棒腿的吃播，感谢各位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